我暴徒，行真实之法，感得甚暴，色心不相妨，故名实暴无障碍土。成为菩萨之居，无有凡夫二圣，别教时的以上原教时住以上之菩萨是也。四常寂光土，常有法身，本在常住之体也，寂者解脱，一切诸相永寂也。光者般若，照诸相之智慧也。此三德互纵不横，名曰秘密藏，是乃诸佛如来之所依所居，故谓之常寂光土。常寂光土有有相无相二义，一寂光土为名。净明经书亦曰：寂光土者，妙觉极致所照，如如法界之理，名之为国。但大乘法性即是真实智性，不同二圣偏真之理。法华玄义七曰：寂光明通，如镜如气，诸土别异，如相如假，业力所隔感见不同。是如理者为不智之所依，故名曰土，非别有能依所依生土之别相。此一义也。二一元教之极义，三千诸法宛然本有，是乃真佛真土，常寂光之名，依之而立，此元教之实义也。见净明经书义等。From 佛学大辞典，实与真实的言语，实际真实到极点的意思，是真如法性的别名。实智见二智条，二智如理智和如量智，如理智又名根本智、无分别智、真智、正体智和实智等，是佛菩萨亲证真如契于诸法实相的真智、如量智又名后的智、分别智、俗智和全智等，即佛菩萨说法度生本别事相的智、根本智和后的智。净智无异，不起分别，名根本智，分别一切差别之相，会照分明，名后的智。真智和俗智，真智是根本智的别名，亦即照了真谛理性的智；俗智是后的智的别名，亦即照了俗谛事相的智。实智和全智，实智是真性之中的真实智慧，全智又名方便智，即相机说法的方便智慧。一切智和一切种智，一切智是声闻缘觉的智，能够明白一切法真空的道理；一切种智是佛的智，能够通达一切诸法的实相。声闻缘觉只有一切智，佛则二智皆有，实际里的真如无相的境界。对法梵语阿毗达摩，华义为对法，对是对观对象之意，法是四谛涅槃之法，以无漏圣道的智慧去对观四谛的道理和对象于涅槃的果实，故称对法。三藏中之论藏，亦名对法。对法藏即论藏，为三藏之一，是亲菩萨所造的俱舍论，梵名阿毗达摩俱舍，华义为对法藏，实经指一成的经典。对治针对病情而治疗，亦即断除烦恼的意思。慢教慢，慢见十种见之一，见十见条，十见身见、边见、邪见、见取见、戒禁取见、贪见、畏见、慢见、无明见、离见。慢使十十之一，见十十条，
食食又名食惑，或食根本烦恼即一贪，贪爱无欲；二甜，甜味无忍；三痴，愚痴无明；四慢，骄慢自大；五疑，狐疑猜忌；六身见，直取五蕴根深；七边见，直取长断二见；八邪见，谤无因果，坏诸善事；九见取见，直持成见，非果即果；十戒禁取见，直持不正见，非因即因。前五是五顿始，后五是五力始，始是烦恼的别名，因烦恼能使众生流落于生死。慢戒九戒之一，见九戒条，九戒九种的烦恼，戒就是烦恼的别名，因烦恼能使众生劫富于生死。九戒就是爱戒、贪爱、慧戒、甜慧、慢戒、骄慢、痴戒、愚痴、疑戒、疑正法、见戒、身戒、边戒、邪见等。取戒、见取戒及戒禁取戒、迁戒、迁徙财物、集结、嫉妒他人。慢状为我慢心一起，便自高自大，好像撞其高耸一样。惭心所迷，即自己反省、羞耻自己罪过的精神作用。惭愧惭愚愧，惭是对自己的学浅陋，常怀惭念而生善；愧是怕自己作恶受人讥评，生愧心而止恶。漏烦恼的别名，含有漏泄和漏过二义。贪甜等烦恼，日夜由六根门头漏泄流注而不止，所以叫做漏。又烦恼能使人漏过于三恶道之中，所以也叫做漏。一切有烦恼之法，就叫做有漏。